感谢我们在中立店呢，我今天收到一个特别的东西啊，大型的沙拉盆配善用的哦，这样沥水的，然后上面是菜这样，这么大型，在外面买一个随随便便都1000多起跳的，配上这个盖子，为一组这样。然后来中立店呢，几百块就买得到了，我整批哦，这是配膳专用的，比较深的、比较大的沙拉盆。像这一个啊，一个在外面买，哇，收到1000块加盖子。那我们收到整批的，有需要的赶快来找我们，一个差不多200-300块就买得到。